彭市路底有一搭连续式的铁厝的工厂，伫今仔日早起9点外发生火灾，大量的乌烟砖安尼冲起来。这火呢是烧甲真美，因为这附近就是桃园机场，所以伫机场内底呢，嘛会当看到这火场的乌烟。也那公司是表示讲，其实无影响到航班的起降。10点钟这里经过就已经烧了，好大哦！很大。现在12点了，还在烧，而且没有比刚才小哦，好像刚才还要大。画面当中，咱会当看到这工厂呢，这火是烧甲真美，而且这乌烟呢是直直安尼冲起哩。消防队赶到现场来拍火，加在现场是无伤亡的。而且呢，因为这工厂内底呢有放真侪食物油，差不多是100吨，所以这火势呢是集中伫1楼的厂房这个所在。也那起火的原因，还阁需要进一步来调查。环保局是表示讲，伫风尾的所在呢，可能会产生一寡歹味，包括着路竹坑口里，也阁有大园区的民众。希望是大家尽量点的出来。